白雪红梅相映看，这是我院里哪朵小花成了精，来勾魂。我给阿娘和令姨做的枣泥酥，顺便给你送来些。小娇娃这般殷勤讨好，阿娘还没让你改口。是你的，你要找何锦。嗯，何锦珍惜专供皇室，民间罕有，你大费周章寻那个做什么？我有位故人懂得何锦之意，我想向他寻来些，为你做嫁衣，便是想将世间最好都给你。心少还疼吗？不疼了，商家脱落，爸也不会留下。我都想好了，等风雨停，等明年四月桃花盛时，我们成亲吧。我的四月是云上明珠，你不必低眉卑微，你只用等着一个人攀过千难前来求娶。我才不是什么云上明珠，我是你的心上人，也是把你放在心上的人。